手里这是一根 CRV 的皮带，为什么啊要换 CRV 的皮带？为什么要换皮带呢？啊，因为发动机一响，剁菜板的声音哒哒哒哒哒哒啊！一开始呢，咱们是换了一个站紧器，认为是站紧器的站紧力度不行了，换上去没想到更严重了啊，不行，那么我们就考虑是不是皮带拉长了，这是原车的皮带，其实跟新的对比呢，只是长那么1毫米左右，所以呢换了一根新的皮带上去有改善，但是偶发的呢还会发出这种声音出来啊，所以呢我们又给它换了一个原厂的站紧器上去，没想到这个状况依然没有缓解虽然说不是那个密集的响声出来，但是我们从站紧器的刻度上面站紧器的指示器上面就看得出来它没有任何的改善。咱们如何来判断这个站紧器的工作状态正不正常呢？就是我们装上车之后这个箭头要指在这个位置跟大家讲一下，以免大家在评论区乱给我提建议。那我的站紧器现在装到车上去之后，它就在这个状态比这个稍微好一点，会移过去一点。这种状态下面，站紧器在发动机负载增加的时候，它这个地方会抖动，这两个地方就会碰撞，发出啪啪哒哒哒哒哒哒这种异响出来。用车子给大家看一下大家注意关注这个站紧器，看这个外壳它就这样不停的晃动。不停的晃动就会在我们刚刚指出来的位置它发出哒哒哒的碰撞声。那这种声音通常都是我们发动机增加负载的时候，这个站紧器外壳在不同的震动，然后就在咱们这个位置大家看在这个位置不断的震动，哒哒哒哒哒哒就在发出这个声音出来了。换皮带没有用换站紧器没有用怎么办呢评论区也给了好多建议，车友们我自己也想办法有些人说把这个各个这个皮带轮给换大一号的这个可能要复杂一点。那么另外一些车友呢说换一个短一点的皮带但是这个皮带它是有型号的，有宽度有长度，所以呢你只换长短不行，要看它这个皮带的系数它这个就这里边的这个格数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东西要一样这个新老款皮带大家看一下我们选的是一样的，这上面是有规格标识的，大家注意看选皮带的时候这个7PK 就是7切7 1 2 3 4 5 6 7就这个格数然后后面这个是长度1751，这个本田 CRV 的是1751毫米我们原车的皮带呢是1776毫米，这两个车型之间长度相差了25毫米，也就是2.5公分大家看一下现在我把这个短的皮带装上去看一下我们站紧器的这个指示位置能不能从这个位置到达这个中间正常位置甚至超一点都没关系，但只要不在这里，它震动在这个位置就不会发出啪啪啪啪啪啪的声音出来。咱们奥德赛 RB1 的原厂规格是1776这个上面是 CRV 的1751咱们换上去根本就装不上去岔开2.5公分的皮带长度我是怎么弄上去的呢？用这个东西F 型的扳手来转动我这个助力泵的这个皮带轮给它慢慢给它挪进去的反正现在的位置呢是完全不会响了，它不会发出那个碰撞声了我还没启动，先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位置在哪，这个指示器位置。来，咱们看看正常指示器的位置就是这个箭头指示器应该在这个之间就在这之间，这之间是正常的。那么我的车呢是在这个位置，在这个位置它就容易因为震动发出噪音出来因为那么现在我换了这个更短的 CRV 皮带之后跑到这边来了虽然还没启动启动来看一下启动看一下效果。咱们打开空调给它挂到低档这里踩着手刹的，拉着手刹的我们松手，好松了，我们去皮带轮那里看看，运行平稳一切正常然后来我们再看一下指示器的位置它现在会晃动没关系但因为它已经碰不上了，因为这个指示器位置你看都到这边来了正常的话我原来装上是在靠近这边，现在到这边来了还是比较接近正常位置的，还可以我决定就这么用了。我再确认一下大家看指示器的位置好，就在这个位置，还是比较靠近这边这个线以内这个正常位置的在这一边上跟我原来的皮带相比呢，就是这个原配皮带尺寸1776的尺寸相比是在这个位置岔开大概1公分，大概1公分，这样也能正常使用。换了 CRV 的短皮带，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的发动机发出哒哒哒哒哒剁菜板异响了我决定就这么用大家不要学这个皮带是06到11年的 CRV 2.4 版本发动机的皮带，它的长度是1751毫米比我们正常的这个奥德赛的皮带短25毫米，2.5公分，装上去正常使用，就是非常难装我估计拆的时候也非常难拆，就这么用吧，用它会松一点。我觉得唯一的坏处可能就是对我们站紧器的要求比较高，因为它一直处于比较紧绷的状态那个站紧器可能使用寿命会下降，但是没关系，只要不响就行了。感谢大家看我做游戏帮阿比点关注点赞，下期我们接着看，谢谢大家。